近日最火的电影无疑是由周润发、郭富城主演的《无双》，两位影帝在片中飙戏，无疑再次将观众拉回八九十年代的港片时代。尤其是周润发凭借《无双》中的帅再次登上热搜，这位年过六旬的影帝再次告诉大家，帅不一定是小鲜肉。许多人评论，或许港片能再次复兴。近年来诞生过《寒战》《扫毒》《追龙》《无双》这样港片精品，然而如今的香港娱乐圈演员青黄不接，依然靠周润发、成龙、刘德华等老演员撑着，又如何复兴？在八九十年代，香港电影的确繁荣一时，甚至许多内地演员都要赴港发展。至度今，最具代表的人物自然是李连杰和巩俐两位巨星。然而除此之外，许多演员原本在内地发展不错，可赴港后却难于出头，尤其是女星，更是红颜薄命。一杨璐，她曾是无数人心中的梦中情人，一部《甘十九妹》让她大红大紫。那些年，甘十九妹在内地的影视地位堪比白眉大侠、83射雕英雄传，是真正的万人空巷。她是大陆武侠电视剧的开篇之作之一，而她正是剧中女主角杨璐。与其搭戏的是元芳，你怎么看的张子健。杨璐凭借甘十九妹一炮而红，可惜的是因拍戏而受伤，病愈后在当年春节前后就赴美定居。杨璐在美国四年之久，发展并不顺利，交不起房租，打过工，拍过一些 MV 也是媚眼风骚，随后回国赴港发展，也值得出演一些风尘女子，也很难再有曾经的清丽脱手。尤其令人气愤的是，在《朱丽叶与梁山伯》中，杨璐饰演一名小骚货，与刘以达饰演的小混混一起在床上看自己的成名作《甘十九妹》，还加以调侃，令人大跌眼镜。如今的杨璐虽然还活跃在娱乐圈中，但早已名气不在。二，彭丹1995年主演了李安监制的影片《落鸟》而成名，该片是彭丹的处女作，也让他受到黄百鸣赏识，被邀请出演了他制作的《狼吻夜惊魂》。然而赴港发展后的彭丹始终难以跻身一线演员之列，而出演的影片也大多是粗制滥造的情色电影，彭丹也成为无数人口中的三级女星。好在他严守底线，从不露点，如今的彭丹回到内地发展，拍了不少主旋律影视剧，还获得不少奖项，也算是发展的不错。秦虹曾有纯情小歌手之称的女星秦虹，赴港发展后难以出头，只得出演一些情色电影。秦虹有着傲人的身材，可惜的是也只为她争取了搔首弄姿的剧情，让她如叶子梅那样在影片中卖弄风骚。叶子梅还有公司力捧，能出演一些制作精良的电影，还能一脱成名。而秦虹呢，大多是粗制滥造的烂片，令人印象深刻点的角色也大概只有《五福星撞鬼》中的女鬼吧。后来香港电影市场不景气，秦虹也只得转为陪酒女、妈咪等，再后来年纪大了回到内地发展也没了市场，只得走走学捞捞钱。如今的秦虹似乎已在娱乐圈销声匿迹，香港风月片《北媚皇后》正是以她为原型，如果质量好点也能算得是艳情版喜剧之王，看后只感可笑、可怜、客气，更是可悲。乐韵乐韵大概是最可惜的一位女演员，一部《红楼梦》让人记住了林黛玉、陈小旭，也让人记住了凤姐、邓婕，更是让她的难以被忘怀。乐韵，一个曾经被《红楼梦》剧组公认为剧组最漂亮的女星，一双大凤眼几乎为王熙凤所生，她也因此被认为王熙凤的第一人选。而此时的邓婕面对她只是自惭形秽。邓婕曾回忆到，荧幕上的乐韵比平常看上去还要漂亮，那柳叶般的俏眉，流派的丹凤眼，苗条颀长的身段，一举手一投足都让我觉得简直活脱是一个曹雪芹笔下的王熙凤。可惜的是乐韵不喜欢凤姐这个角色，再加上自己想出国发展，就退出了王熙凤的竞选，而剧组的领导对他太过喜爱，我认为他一时半会不会离开，
又为他留下尤三姐这个戏份较少的角色，乐韵答应了。如果就此计划走下去，就不会有后来的悲剧。不久的他遇上了香港演员罗烈，这个大自己20多岁的男子，在对方给各种诺言等甜言蜜语下，乐韵答应同他一起去香港，也没能扮演尤三姐，不是在现实中真正成了尤三姐。后来才得知罗烈早已成婚，自己就莫名其妙成了小三，只得被奸污藏娇。开始罗烈还出钱供养，但始终推脱他提出的婚事，而这些不久也被罗烈妻子发现，罗烈断绝了和他的关系，曾经的诺言成了谎言，没有让他成为大明星，也没有给他一个幸福的家庭，他只是把他介绍给了王晶。乐韵改名为乐慧、乐慧、乐天儿等名，在一些小制作烂片中担任配角，出演一些小成本三级影片，最后甚至无戏可拍，还不得不将母亲接到香港来赡养。1996年时，乐韵已穷困潦倒，三餐不济，再加上母亲的抱怨，在一个凄风苦雨的早晨，他从住处的楼上跳了下去，终年28岁。尽管他不是《红楼梦》中的演员，但身世与《红楼梦》中众女子一样凄惨。他错过了《红楼梦》，但《红楼梦》依然让观众记住了他。